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豆糖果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手菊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车钥匙糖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自行车糖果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。是个奇趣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和一个糖果。小哨子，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超级大汉堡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吃爆浆软糖。先吃这个小桃子。壁球。熊猫。眼珠。